共享，因为我找一下哦，应该是这个吧，这样子，有看到吗？有。然后录影这样子应该就有了，对，好，那就是大家晚上好，然后今天要跟大家聊一聊，就是因为前几堂我看大家很多来分享的都是Unity 很厉害的，就是硬体方面，软体也比较少一点，或者是说一些行销宣传上面的比较少，我想说我。就这方面的经验来做一些简单的分享，这样子。对，那对，就是今天主要讲这个盘灵古玉，就我跟很多好朋友一起合作过的 case， 然后接下来谈一下实况界的一些事情，就是很多游戏开发商或者是制作者或者是做小团队可能会需要知道的事，这样。好。那再来是我们先从那个盘灵古玉的协作经验分享，然后我先给大家看一部影片，这个我看一下，我要重新分享一幕，对，看一下哦，哎，还是你们看得到？你们现在看得到吗？看得到这个我看一下，看不到哎、欸，看不到，好，我改一下那个荧幕分享的。换成这个，好，这样应该就可以了。好，这是一部影片，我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到声音，对，应该是可以，它好像有共享。咦，好像没有声音呢。哦，没有声音吗？好，那没关系，我之后会再把那个这个影片有上 YouTube， 所以应该会放在那个连接里面。然后没关系，总之就是看画面大家也看到说这是一个就是一款用 Minecraft 制作的，我们称之为地图吧，就是。可以上传到网络上给人家下载游玩的东西。对，那我先讲一下 Minecraft 是什么。它是在大概2010年还是更早，我有点忘了，就是蛮早期的沙盒游戏。那这个那个时候那个时代的沙盒游戏大概只有 Terraria 比较出名，然后再来就是 Minecraft。对，那应该大家都有听过，就是。方块沙盒就是 3D 的游戏，然后所有的资源跟建筑空间都是以方块为单位这样子。那这个用这个东西当开发工具有很多好处。首先第一个就是它的门槛非常低，因为它是个游戏，它本身是一款游戏。然后再来就是它的操作非常简单，就是你没有学过程式或者是美学基础的人，你还是可以用它来创作一些东西。那用它当做这个开发平台，其实是一个巧合啦。就是这款游戏是我大一的时候，我刚进，因为我本身是读建筑系的，然后就有个朋友推荐我说：“哎，你要不要玩玩看建筑系会喜欢的游戏啊？建筑冒险游戏。”我说：“什么叫建筑冒险游戏？”他说：“就是你什么东西都可以用方块来盖啊什么的。”对，它的画素虽然很低，但是真的蛮好玩。好，那它作为一个开发工具，就是你可以找到很多对它有爱的人。然后，因为《盘灵古玉》这款游戏是等于是没有成本，我们是纯粹靠就是对这个计划有兴趣的人，就是自发的热心的支持这样子，然后最后把它做出来。对，所以这样的开发工具就是门槛很低，你可以找到很多人。如果你没有盈利的考量的话，是一个很好上手的工具这样子。那简单讲一下这玩意到底是什么？盘灵古玉是一个就是立基在 Minecraft 用 Minecraft 当开发平台的游戏，然后它是建筑在《山海经》神话，我们改编了《山海经》的神话，然后以东方风格来建造这一张地图。
那是以大型多人连线的规模去做的，就是理论上可以支援无上限的人数，只要伺服器撑得住的话。对，那制作时间是从2012年的9月一直到这个2015年4月释出为止，这样。然后我现在是不是有人在问问题？我不知道，看不到啊，有了，我看到了。好，好，那这个里面有这个很多，它主线有五个种族的主线剧情都是不一样的，然后有一大堆的支线剧情跟里面的彩蛋之类的东西，这样。那就是因为《Minecraft》这款游戏，它主要是所有的玩家都可以开伺服器，然后所以等于是我们这边不需要提供官方伺服器，我们只要上载地图之后就可以让其他想下载的人自己下载去开服来玩这样子。好，那我们试这张地图之前呢，有做一次宣传。这个宣传是我们邀请了很多对 Minecraft 有兴趣的实况组，因为这张地图制作非常久，所以大部分有在玩 Minecraft 的人都知道。那实况组有在碰这一块的，也对这张地图蛮有期待这样子。所以我们在试出之前，就是我们自己开了一个官方的封测伺服器，然后只邀请实况组进来玩。那也就是那一阵子跟 Minecraft 有关的实况组几乎都在玩这一款，我们持续了大概几周的时间，然后宣传，顺便这个看观众的反应回馈，还有找 bug 这样子。对，那这款游戏目前是官网已经破百万点阅，然后下载数数十万，这个没有办法估计的原因是因为那个每一个版本我们更新版本很快，然后每一个版本的下载数的都没有，我们没有加起来，没有去追踪，因为我们是放在 Google 云端上面这样子。对，然后那个时候就是 Minecraft 的巴哈姆特版也因为这样就一直被洗版，然后最后只好开了一个子版，暂时这个容纳一下跟想要讨论盘灵 的玩家这样子。对，然后后来又有就是制作这个攻略本作为周边来回馈玩家，大概是这样。好，那再来是这个盘灵的制作分工的部分。那我是总招嘛，然后当初是我找了一个建筑的团队来一起合作这个专案。那这建筑团队就是他们会专门，就是他们专门在 Minecraft 里面盖房子、制作场景、还有空间的配置等等。对，那因为这张地图，这个我的规模预计是蛮大的，所以我觉得就是要找真的有专业的人才能来做这件事情。我自己本身虽然是建筑系出身，但是要我盖这么多东西，或者是同时还要兼顾其他东西，是没有那个时间的。对，所以就找了这个Minecraft 界，台湾 Minecraft 界比较有名的这个建筑团来合作。那他们那边的负责人是 KY， 然后有很多团员跟这个会师，就是他们一起制作建筑跟这个地景的部分。那我这边的话是，我是总招，然后我带领也是盘灵制作组，然后主要是四个人，就是大家看到下面这个讲的都很厉害，美术总监、技术总监，其实就是管美术的叫美术总监，因为我们只有一个人这样，然后就管技术的就是技术总监，那这个管 NPC 就是 NPC 的一个文本处理这样子。对，大概制作组大概有七个人还是八个人，那主要是我们四个在弄。然后这个还有一些部分的美术外包，像怪物的外观绘制啊，那个我们无心处理，我有找一些朋友帮忙，所以算是外包这样子。对，那整体的分工大概是这个样子。然后这个建筑团的部分，他们的管理干部阶层大概是二三十岁都有，然后团员的部分年龄层比较低，大概是国高中生，所以他们的团员流动速度很快。就是可能每一两个月就会换一些人这样，然后寒暑假会是高峰，所以我写平均40人是因为他们团队的人数一直增增减减这样子。那这个从开始到结束大概有100多人之类碰过这个专案这样。好，那接下来来讲一下这个开发进程的部分，就是主要分成制作组跟建筑团嘛。那我那个时候是拿一份企划书去跟这个建筑团讨论，然后我说我这边有一份企划，你们看一下，就是有没有机会合作，或者是有其他想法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讨论的还蛮愉快的，所以初期讨论就是先定下
这个开发的 case 的参与人，然后开发的方向，然后分工这样子。那我这边带领的部分就是主要是跟建筑美感还有环境比较没有关系的东西，就是所有的文本、所有的主线剧情，还有 NPC 啊，这个副本就是打 boss 什么的这种东西是我们在做。那对面建筑团就是主要做场景，比如主城啊，整个大地图、大陆，然后这个种族的村庄，然后圣兽的神庙这些东西是他们在做。然后他们也会在，因为他们做建筑，也会在地图里面藏一些彩蛋之类的东西。这样，那开发之后，开始开发之后，就是每大概两个月左右会开一次会，然后就是以看双方的进度。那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交换一些概念，因为里面的文本跟这个区域的一些事的那个的文化什么的那个东西是很难靠一个人去做，所以这边的做法就是。他们建筑盖到某个地方，比如说盖到这个小村落，然后这个小村落在火山旁边，它可能是很荒废的或怎么样，那他们就会在盖这个东西的时候有一些想法、一些灵感，就对这个村落的想象等等的。那在开会的时候，他就会回报给我们知道，那我们就会去修改文本，在那边安排一些 NPC 啊，或者是当地的支线任务等等。然后我们这边也会把一些额外的规格再开给建筑团，比如说我们现在需要一个新的神庙，需要一个什么样的空间，然后请他们盖出来这样子。对，那大家就是定期几个月会开会一次，然后这样开发到差不多试出前一年左右就开始进行地图会诊，就是把双方盖的东西放在同一个伺服器里面操作这样子。那在这个时候就会出现非常多的问题，例如说。建筑团他们因为需要很多建材的关系，他们会安装一些额外的模组去增加那个图案素材的复杂度，可是那个东西在原版的 Minecraft 是没有的。那我们这边要协调双方的差异的时候，就比较去简化，这个是由那个就是做美术的 P 来负责，他就简化了建筑团那边的材质的需求，然后重新分配一些外观的部分这样子。对，那主要就是分成这两大块来分工。那他们在盖房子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扩充我们的文本，然后开始想主线，然后开始设计任务等等这样的东西。然后等到会诊完之后，后期就是我们再继续开一些后期还有一个大 boss 的雕像的规格，然后对面也会开一些就是零碎的 NPC 或者是地方区域的小故事这样子，再慢慢的把，因为我们的这个。主要 NPC 放完之后会发现很多城市都很空，因为我们的功能 NPC 放完就是大概只有两三个，或者是可能不会超过十个，可是那个城超级大，那如果你不放多放一点 NPC 看起来就像个死城这样，所以就需要一些额外的一些跟主线故事没有关系的 NPC 这样，那边建筑团就会帮忙想。对，这个就是后期增添规格的部分。好，讲那么多，终于要讲协作的部分了。那这个协作就是协同制作的简称啦。那网络协作或者是远端协作，就是如果我们要在网络上进行，就是远端，我们利用网络连线，我们不需要实际见面，我们可以传档案，我们可以用语音聊天的方式来工作，来团队合作，是这样做法。那基本上有参与过就是这个社团的，大家都知道，就是共笔什么的也算是远端协作的一种。远端协作有很多好处啊，好处就是不用见面嘛，然后再来就是很重要的一个是时间上，如果没有办法同时上线，没有办法同时做事情，你可以安排工作，你可以用这个文字讯息的方式交接工作，然后让整个团队有办法运转这样子。对，所以远端也可以作为辅助，就算整个团队是每天要上班的，或者是可能住在同一个城市，但是这个协作的辅助工具还是可以帮到很多忙这样。那协作工具我现在知道要介绍大概分成几类啊。第一个是语音跟聊天类型的，这个 Skype 大家都知道，这个很有名的。然后再来 RC 是比较偏游戏玩家平台的，然后 Discord 也是近一年才出来的新软体，然后我等一下会介绍一下。然后 Hangout 是Google Plus 内建的语音聊天功能。然后再来文件处理的部分有主要我今天要讲 Google 云端。那卡库的部分是跟大家介绍一下，有一些东西是它有跟 Google Plus 联动，然后一些额外的工具这样。然后分工协作的部分有 Trevor， 就是
比较适合大型开发案或者是比较多人的团队在用的一个平台。好，那我们来讲一下每一个语音工具它的优缺点。首先是 Skype， 这个大家应该都有办账号，就是它很好用，它很全面，什么都可以做，它可以萤幕分享，可以传 P2P， 这很重要，就是传档案，不一定要透过云端。然后这个几乎大家都有账号，这很重要，就是泛用性的问题。那它也有很大的缺点，第一个就是它很吃资源，就是我用了这么多款语音聊天软体，用下来 Skype 是所有东西里面最吃资源的，然后第二吃的是 Hangout， 对，这两个东西最吃资源。 Skype 你就算没有跟人家聊天，没有通话中，你光是开着它就吃掉你很多记忆体。然后它免费版以前是只支援十个人同时连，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开放或怎么样，那萤幕分享好像也是有限制十个人，对，所以对于很大的团队，十个人以上的团队它可能比较不适合这样。好，那再来 RC 的部分， RC 有玩游戏的人可能比较知道这一款，对，它叫做这个 Radical， 对，那它主要是当初出来的系统是作为游戏，主要是游戏平台讨论使用，它语音功能跟文字功能很强，然后它现在比较朝向一种歌唱方面主播系统，那种让这种网络歌星发挥这个唱歌的一个地方，发展的地方，对，那所以它很适合当办活动的地方，因为它有排麦系统啊，有主播系统，然后还有分层的这个群聊什么的系统，然后还有公告系统，很适合当做办活动，然后加上它的公告的地方还可以嵌入一些语法，嵌入一些 Java 或者 HTML 语法，你可以在里面塞直播的那个嵌入，或者是 YouTube 频道的什么的嵌入这样子。对，那它有很明显的缺点，就是它很不安全，它的账号管理风险，它的漏洞很多，很容易被人家入侵，所以你如果重要的东西放在公告里，比如说私人连结那种东西放在公告就很危险。所以 RC 我这边只建议你是办活动，或者是你只是开会语音用的，你不会在上面留任何重要资讯用这样，因为 RC 真的不太安全，它功能它更新太多，然后漏洞一直没修这样子。对，那再来是 Discord 是我这阵子用的比较频繁的语音聊天软体，它的好处是它非常轻便，它不需要，它甚至不需要办账号，你只要网络网址，就跟我们现在讨论这个日米一样，就是你可能它连插件都不用装，你直接开网页就可以了，就是你往那个网址连进去，你就可以打个昵称就可以聊天这样子。对，然后它这个很轻便，然后有支援手机网页跟这个 app 什么的，对，然后不用办账号。那跟 RC 比起来的话，它比较大的缺点应该是它没有公告功能，然后它的界面比较复杂， RC 很直观很简单，但是 Discord 比较复杂一点。然后这个新软体，所以它使用者比较少，听过的人也比较少一点。哦，然后再来是 Hangout 的话，这个我们刚做凡林古玉的时候常用 Hangout， 因为它那个时候很有名，那个都是除了 Skype 之外的第二首选。它的好处是你只要有网页跟 Google 账号你就可以用，然后它支援萤幕分享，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它支援手绘页面。就是你在里面可以开一个小白板，然后大家可以共同在上面画东西。对于那种小团队，你在做那种idea 发想啊 brainstorming 的时候非常好用。那那个小画板也可以贴图上去啊，干嘛干嘛的，就是作为一个沟通的一个绘制的空间是非常好用的。那就是缺点就是我刚刚讲，它其实也蛮吃资源，它是网页的版本。然后你要那个语音沟通的话，还是限制有十个人，不能超过十人。然后它的 App 版非常不好用，对。那再来下面这三个橘色的部分是文字或者是图档图形的一些交流的系统。首先我第一个要介绍的是 Trevor， 那我第一次遇到 Trevor 是因为那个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地城战棋》那款游戏，对。那我跟他们的那个阎罗，就是主要的制作人还蛮熟，然后他们就是用这个写作平台。那我有看过他们的页面，这个协作平台非常非常强大，然后它是免费的。其实我现在讲的这些所有东西都是免费的啦。那 Trevor 的话，它的好处是，它的长相，因为我这边没有截到图，它的长相是中间有一个类似
讨论区的东西，就是聊天对话框的东西，你打字它就往上跑，跟 Skype 很像。但是呢，它支援了这个所谓的mission 的功能，就是你可以assign， 就是你可以指派一个任务给某个其他团队成员，然后他也可以指派任务给你，然后你们可以共同订制作的时程。简单来说，就是把行事历跟每个个人的工作清单结合在一个聊天室里面的功能。对 ，Trello 这一点很强。所以如果你的人数很多，你的团队人数很多的话，用 Trello 不错，因为它没有就是聊天室很乱的问题，它会把所有东西都安排得很好。你可以从不同的界面去看你现在有哪些东西要做，然后哪些东西是其他人做但他还没有做之类的，可以一目了然这样子。然后再来卡库的部分呢，卡库是一个也是我们开发初期的时候有曾经尝试过的，它是一个图形的图像处理的，有点像是专门用来画流程图跟关系图的一个网络平台这样子。它很适合做一些大型的进度规划，所以适合 PM 或是企划来用这样，但是它的其他功能就比较弱，它的聊天功能很烂，然后这个文字的一些东西都是不是很 OK， 它主要就是处图形的处理。那它是用网页开这样子，然后它有跟 Google Plus 之前有联动，这样你可以把这个东西的把它的东西放到 Google 云端硬碟里面这样子，然后做共享跟存取。那再来最后一个，我就是要介绍 Google 云端。那就是用过的人都知道，它强大的其实不只是它的免费空间，就是上传下载那件事情而已，它有非常多的工具，像试算表啊表单我后面会讲到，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功能，就是 Google Plus 跟这个云端工具有非常强的整合，然后如果你用得好的话，它可以帮你省很多很多时间这样子。对，那它本身没有语音啊，但是可以跟 Hangout 做联动这样子。好，那这边这个是卡库的，就是之前我们用卡库做的一个种族关系图，就是盘灵古域里面有五个不同的种族，然后他们之间的关系。那大家看到卡库页面，就是它下面有很多很多的像 Excel 一样有表单，然后每一页就是你可以放很多很多的图，右边有一些快取图案，所以它很适合做流程图，很适合做关系图。可是它的对话框是右下角那个小小的那个资料夹那个小框框，然后它的对话也没有办法存取出来，然后没有办法搜寻，所以非常难用。对，但如果单纯用来做图像处理的话还不错这样子。好，那问题来了，我们有这么多工具，我刚刚讲的可能只是很小一部分，网络上有各式各样的写作工具，你要怎么挑呢？首先我个人的经验是，语音工具跟文字讨论可以分开，语音工具优先，然后你们一定要先选最多人熟悉的，或者是大家都对这几款很熟悉，那你们就选最轻便的，只要能够聊天能够沟通最重要。主要是你在语音的时候，像 Skype 因为它很吃资源，如果你开 Unity， 你开什么东西的渲染开得很吃 RAM 的话，或是怎么样的话，它吃掉了那个资源， Skype 就可能会宕机或者是怎么样，所以尽量选择负担比较小的语音，然后大家熟悉的语音工具，这很重要。那再来就是文字讨论的部分，可以依照不说话人数，五人以内的话，我会建议这个语音工具加 Google 云端就可以搞定了。可是你超过五个人的话，就像大家有看过我们那个共笔的文件，前期非常乱，对不对？就是没有整理过，然后大家都没有头绪的时候，会变得非常乱。人越多会越乱，所以如果说是用是这么多人的话，我会建议像用 Trello 这种专门在做专案管理的协作工具会比较适合。这样，对，好，接下来我要来讲 Google 云端工具到底有多强大。我今天主要会是以讲这个为主，这样，因为我们盘灵古域就是用这个东西来做协作。对，那我今天要推荐主要有两个，其实很简单，其实算是一个啦，就是主要是试算表，那还多了一个额外的东西叫表单。那试算表就是像 Excel 那样的东西，就是做表格、做计算、做数字的计算，然后做统计啦，做一些编排什么的。那这个 Google 的试算表也可以嵌入图档，嵌入一些其他东西，然后它也可以跟其他工具就是做联动，所以很好用。那再来是表单的部分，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这个表单系统，就是你可以制作一个问卷，然后或制作一个什么东西让别人来填写，然后把填写的结果汇入试算表里面。对，它的功用主要是这个。
那问题在于说，这个表单除了问当做问卷之外，它有很多其他的用途，比如说我这里写的 bug 汇报，然后任务指定这个东西就是后面会介绍，然后募资预售它可以作为这个这样子的管道。对，好，那一些实际的翻译，这个是我自己的，就是盘铃的这个云端资料夹，就是一定要记得把东西分门别类放好，大家才知道怎么找，或者是右上角会有搜寻的工具，你可以直接打字，但是那个搜寻很慢，所以就是什么东西都放整齐一点，那也可以放个垃圾桶之类的，这样子会比较好。这样，好，那这个就是一个这个试算表运用，就是攻击力的这个强度曲线，你可以很简单的把它当成 Excel 来用，可以做拉一些图表啦，或者是用一些数据让它自己跑这样子，还有一些简单的算式。然后它也支援就是生成东西在某些格子里面，你把这个生成的那个这个怎么讲，应该叫什么方程式吗？就是把那个等于什么什么加什么的东西打好，然后它就会比如说把名称、把它的内容、什么东西输出什么特定格式。所以如果你的游戏道具、游戏叙述或什么，你是用比如说 JSON， 像 Minecraft 就是用 JSON 语法去存，你就可以用这个试算表很简单的产生这一串 JSON， 你不用每个都打，你不用把它就是每个都手打，复制贴上很累，就把中文打进去，它后面就会跳出你要的 JSON 的语法这样子。对，这也是一种用法。好，那今天讲到今天的这个重点主角就是表单。这个表单呢，用途最简单的用途就是回报或者是问卷调查，对不对？就是你可以设计问题什么的，然后让人家来回报。那我们自己在这个封测，我们做了一个封测的回报表单。我们遇到最大的问题是在于说，玩家知道的资讯跟工程师是不一样的，因为修 bug 的主要是请工程师，就是请技术做技术的那些人在修 bug。可是玩家看到的东西跟实际游戏运作的架构是两回事啊，他们看到的是表层的东西，所以他们不会知道说啊，我今天进不去一个门是为什么？他有可能是啊某个任务忘记解了，有可能是什么东西忘记带了，但他可能都不知道这件事情。一来有可能是游戏的提示不够好，再来就是他可能忽略了，他没有看到，那他就说哎呀，我这个门进不去啊，你是不是有 bug？ 他就会回报。所以在玩家回报 bug 的时候，需要请他提交其他东西，需要请他提供，比如说他现在的游戏进度，他做了哪些事情。问题在于说，这些很琐碎的东西会磨掉玩家的耐心，尤其是封测玩家，他们就是主要是啊，我进来体验游戏嘛，那我一定会有 bug， 但是我想要抢先玩这样子，那他不一定会很有耐心的把你的问题填完。所以你要怎么问这个回报 bug 很重要，你要怎么问说。你比如说你的游戏进入到哪里啦、啊、什么的，这个很重要。比如说像这个例子里面，这是我们的这个 bug 回报表单的第一个版本，那就有写它有一些资料是种族啊、职业啊，但这些都不是必填，就是后面还有东西是必填。那什么东西是必填，什么不是，这个就是设计问卷的很重要的事情。所以你怎么去从这个玩家的耐心跟工程师看得懂之间做衡量，你不能做得太复杂，玩家就不想写，他就不想回报，反正没差，对吧、啊？他也不用负责啊。那工程师看不懂的话，就很麻烦，这样。对，好。那当然，这个原因是因为 Minecraft 本身没有完善的玩家的行为的记录机制。如果说是自己开发游戏的话，一定要记得你在做封测的时候要有一个很完整的记录伺服器的一个记录的 list， 然后你可以从里面找说，哎，这个玩家做了什么？那他做了什么事情是可能会导致错误的？就是这个流程要跑好，才有办法抓到真正抓到 bug， 因为它会比现在这些东西复杂很多。Minecraft 是很简单的东西，所以我们可以这样抓。但是如果是你真的进到程式开发里面去，你很多程式码可能是一个注解斜线的问题，那你那个东西就是你需要很精确找到它在哪里，因为你的程式码可能有上万行之类的，你一定要很精确。对，那所以如果有玩家的行为的追踪机制的话，这个部分的成本就会降低很多，你就不用真的下去找这样子。好，那再来这个就是我刚提到所谓工作申报功能，这个东西跟 Shared Work 有点像。什么是工作申报呢？我刚刚不是有提到表单吗？表单可以让玩家来回报 bug， 它也可以让内部的工作人员来回报，应该说申请东西。
例如说我今天上线了，可是我的这个同事不在，我想要跟他要一个规格，我要跟他开一个规格，那我就到这个表单里面，我选说我是水狼，然后我希望能够委托谁做什么事情，然后坐标在哪里，工作内容详细是什么，那这个东西呢就会进到这个工作的清单里面，然后等到他上线之后呢来看，就可以看到说他的工作有哪些，是有哪些人给他哪些工作，然后哪些东西是完成的，是未完成的。看到这个表单的下面啊，试算表下面有一些分页可以选，这个分页就是你点进去就可以看到这个页面，就是你自己的工作那个，然后你可以依照时间啊，依照这个完成程度来排序，或是依照执行工作者这样子的方式来排序，那你就可以很轻易的看到说，哎，我哪些工作还没有做，或者是谁的工作还没有做这样。那你也可以 cover 别人的工作，比如他现在很忙，那我就先帮你做某一个，因为他都打得很清楚在上面。对，那当然在更细部的分工上，可能比如说程式没办法 cover 所有东西，这个就没办法。但是总之是你有一个有一个工作的清单，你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哪些人有哪些工作，然后完成的进度怎么样。这跟 Chairwork 的那个 mission 的功能很像，那它可以很简单的用这个 Google 表单来 cover 这样子。对，好，那再来表单的这个又一种用法是，你可以把工作委托开给同事，你也可以把工作委托开给游戏外的人，比如说封测玩家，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开给 NTW 建筑团的东西。那这个因为我们当初有就是我们没有时间去设计跟主线无关的 NPC， 所以我们就请这个建筑团，那么那个时候已经大部分都盖完了，我们就请他们设计一些小彩蛋的 NPC 或者是一些路人。对，那问题是他们不知道游戏里面的NPC 的格式啊，他们不知道他们的要怎么放置，什么技术的部分都不懂。但是呢，表单很简单，表单就是告诉你说啊，你在这一格填什么，你在这一格填什么，你要填他的名字，你要填他的坐标，你要填他的对话一、对话二。那照理说，这个东西进来之后，它就会在这个试算表的这个 data 资料库里面做很完整的排序。对，所以这个表单的好处就是，你不需要有技术背景，填写的人不需要有技术背景，他也可以把他想要做的东西变得很有规则、很有规矩、很有条理的解出来，然后让这个技术人员去操作，或者是你甚至可以再写另外一个程式，让这些东西直接跑进，就是输进地图里面这样子。对，那这就是这个表单的好处，这算表好处。然后再来有一个第三个用途是预售跟贩售。大家知道最近募资很红嘛？从这个年初的这个有病测验啊，然后一直到最近什么家有大猫跟东东联盟制，就是直接募资的游戏。那这些募资通常都要透过募资平台。对，那这个时候就是我们当初做那个攻略本的等于周边回馈的时候，我们就做了，我们直接用 Google 表单来当这个募资平台的方式来使用，就是我们直接用问卷的方式调查有谁要买，然后我们直接用问卷的方式调查有谁要预购，那有预购的人他就把资讯寄过来，然后我们就用这个第三方金流，像是那个欧付宝之类的东西，生成这个超商缴费代码或者是 ATM 转账给这些顾客，然后他们就会这个用这种方式去付费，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啊有多少人要买，那我们再做印刷这样子。那这是贩售，等预售卖完之后，这是贩售也是用这样子的方式。所以Google 表单在这一部分可以很简单的去执行销售通路这件事情。对，像大家可以看到后面那个什么第一封信的标题啊，第一封的内容，这个都是自动生成的，你只要他问卷填进来，填写进来，他把收件地址打好，缴费方式选好，他后面就会直接生成他的虽然他没办法，目前没办法跟欧付宝直接联动，把欧付宝的生成代码直接放进去，但是你只要贴进生成代码就可以了。对，然后他就会直接生成信件。然后它其实有一个功能是你直接生成的内容可以 email 出去，但是因为那部分我那时候太忙了，我没办法研究那玩意儿。那如果说可以做到的话，应该是可以把后面某一格的内容直接 email 给某一个人，那我就可以做到，就是很简单的把这个缴费代码贴或是 ATM 的那个转账账号贴上去，然后直接按就是寄信，它就可以全部送出去了。对，就会非常方便这样。对，大概是这样。好，那因为今天有两个部分，然后这两个主题差异非常大，所以我留一个 Q&A 的时间，就是
对，针对协作的部分有没有问题？对，这个我要看一下那个啊，我要怎么开那个？等一下哦，我看到聊天了，就有没有任何问题？对 ，Q&A time， 你们有没有想问什么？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就是进下一个阶段这样。那我在全屏幕真的看不到聊天。好，没关系。对，原则上是有新的想法的话，会直接跟我讲。对，我们自己团队成员是讲。那建筑团那边的话，建筑团那边他们有一个统一的，就是会把意见都收集起来之后再一次给我。对，因为我跟他们成员比较不熟，然后他们有自己的分工组织，这样，所以原则上是我自己这边的制作组织会直接跟我讲，那建筑团那边是会统一，因为他们人也很多，然后上线的时间很不一定，所以他们会统一就是整理起来，然后再给我这样子。那盘铃制作的部分哦，对啊，因为你是参与者，所以你会这样问。改进的地方吗？我想一下哦，我觉得可以改进的地方就是我们当初没有做可以扩充的空间。虽然如果再扩充下去就是超邪尿啦，这个我知道，但就是说，我们把它做得太完整了，只能这样说。它没有扩充跟增加的增添的空间，对，这是一个，对，它这是一个蛮可惜的地方，大概就是这样，对，功能是会吐血，对，所以原则上就是这样子，对，那还有没有其他问题呢？嗯，可以对问这个协作部分的经验，或者是针对盘铃制作的过程，都可以。沟通上的困难有，其实有。第一个困难，我们遇到第一个困难就是。建筑团在差不多盖了半年之后跟我说，地图太小了。他们跟我说，我们这样很难发挥这个我们想要发挥的东西，我们还发挥我们建筑实力，所以直接在那次会议中就把主地图扩建了4倍，然后主城扩建了6倍。对，功能实验设计师的思维不一样，对，工作上有很多这部分的困难，就是。我可能跟他说我需要什么样的需求，比如说我的圣兽神庙需要盖什么样子，需要长成什么样子，我需要什么功能。但是，常常他们盖出来的东西不是我想象的那个样子，所以中途沟通一定要够频繁，我一定要常常去看他们盖的东西，才可以随时调整双方的步调。就是比如说他盖的东西虽然不是我预期，但是我觉得他盖的比较好，那我就修改我的计划层面。那如果我觉得他的东西盖出来是没有必要的，我会跟他沟通。我想要问，会询问他们为什么要盖成这样。那如果可以的话，当然接受；那不行的话，就是要修改这样。所以一定会有沟通上的困难。所以可以的话，就是开会，能够有语音聊天的次数越频繁越好。对，然后就是互相沟通的频繁度越高越好，这样子你才能够避免说啊，我们已经工作了，比如一两个礼拜才发现说啊，我方向错了。那你到时候再改会非常非常的麻烦，非常花时间。然后还有沟通困难就是规格上应该说是像我们小坤是管技术的嘛，他就是因为他本身是资工，对，他是资讯的，所以他的思维方式就是功能式的思维方式，可是比如说美术的思维方式或者是我们在做企划的时候会不太一样。例如说我今天要做一个副本，我要做一个副本，里面有一只王，然后我的需求是这个王要几招这个绝招，然后他要怎么释放，玩家要干嘛，计划部分一定要写得非常详细，
因为你写的不够详细的东西，工程师会直接脑补，他会直接把它做完，他不会问你，他不会问你说，哎，你这边没有设计这个东西是要怎么做，他不会问你，他会直接把它做完，他会用他所想的方式把它做完。所以如果你要避免这件事情，就是你的企划部分要做的够详细，或者是你在制作的时候你要沟通。所以企划有时候学一点工程基础很重要，因为你要有逻辑概念，你要知道工程师在想什么，你要知道他可能在哪些地方会怎么想或怎么做，所以你要事先提醒你，为了防止他跌某个坑，你就要先把那个坑也填起来，大概是这种感觉。对，所以如果在座有想要尝试做企划的话，我真的建议去碰一点程式码，跟碰一点电绘，就是都碰一点，这样。对，如果是大团队的话就很难，所以大团队的分工很重要，就是大团队的每一个小组的组长很重要，因为他们有经验，他们知道哪些东西会出问题，他们会事先把那些坑填平。所以为什么他们需要这些人当组长啊，当小队的小团队的 leader？他们可以团队之间可以沟通，然后团队对底下的组员又可以沟通，所以这很重要。大团队一定要有一个很明确的分工，如果大团队是一个很扁平化，全部人都是平等的话，那样子运作起来会很困难。对，光是开会，比如说你有20个人全部都平级，你要开会你就会开到死掉，你根本不知道谁在讲话，超乱。对，哦，你问对大团队有任何想法，就大概就是这样子，就是你一定要有很明显的分工。对，这个分工不代表实际权力上有可能这个很底层的企划还是可以提出对整体大方向的意见，但是在执行面的时候还是要有分工，不然人太多直接会乱掉，就散掉了，你没办法做任何事情，你的效率是零。对，你的所有的时间跟精力就处理在开会上面，要把这个会开完就已经非常困难。固定管理文件，我们没有指派谁去固定管理文件，但是会有我们那个像我们 P 跟小坤就会定期整理。那其实是因为我们分工比较明确啊，比如说像奥迪就是管理 NPC， 所以 NPC 的文件跟文本的文件他就会整理好。然后像这个P 是做美术的，所以他美术的文件就会整理好，所以就每个人把自己那块事情管好，然后。如果说你资料夹的那个某些东西你找不到的话，再去问那个负责人，再去做一些交流，这样子。对。所以管理文件这件事情，如果说真的有需要，你们团队很庞大的话，管理文件的那个人一定要是。对那个小组最熟的那个人，最好是组长。组长可以叫某个人去管，但是组长一定要知道这些资料夹跟文件的一些位置什么的，他一定要非常非常清楚，对他自己掌握的那个部分。对，不然到时候你开发到后期，你的资料量是一个很可怕的那个成比的成长，可能数千笔资料，你要怎么找东西？那个分类真的很重要。对。你不能全部都是靠右上角那个搜寻啊！我今天要找一张图，我记得那张图的名字，我就可以按搜寻，那就很浪费时间。对，通常都会等多起来才发现图外，所以，盘灵在制作的过程里面，这个状况比较少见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企划的部分很弹性。例如说，我们的主线其实是等种族的村庄跟场景盖完之后才完全确定。我们等于是把所有其他的硬体的部分都确定了之后，我们软体部分在修，我们修整，比如说这个 NPC 跟这个 NPC 的关系是什么，然后主线任务这边要剧情要修改才不会逻辑错误等等的。所以我们这部分碰撞冲突比较小的原因，就是计划部分我们修改了非常多内容，所以可以去适应所有的不管是对方的建筑的部分，然后文化的部分，这些整个世界的设定。你企划做的比较软，这样子，对，这样才可以避免啦。如果说真的是你要在楼歪了之前就发现的话，就是你的开会要非常频繁，你一定要有定期汇报。所以像有一些小型开发团队，他们的做法就是，有一些这个开发方针，
被称为开发方，大家可以去搜寻看看。比如说有一些方针是早上就是15分钟开会，全部的人站着开会，然后汇报你昨天做的所有事情，然后有问题就问，快速的讨论完再开始今天的工作，这样。像比如说一些事务所啊或什么的，他们也是会这样做。比如说我曾经实习过建筑师事务所，那他每次早上一定会开一个短短的会议，15分钟或30分钟，然后再开始一整天的工作，这样子。对，你们一定要有这样的东西。如果没有这样的东西，你们就会死掉，因为你们会发现等了做一个礼拜才来开会，然后发现这个东西全部方案都是错的，你们就浪费了一个礼拜的预算跟时间。对，所以团队沟通这件事情在团队开发非常非常重要，大概是这样子。好了，我们进到下一个主题，还有没有要问的？要问的，还有没有要问的？没有的话，我们就进下一个主题。现在18:17。我看有点今天把它讲完OK 哦，好，那我们继续OK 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讲实况界。实况界是一个神秘的东西，我不知道在座有没有玩过实况的人，但是实况是一个很有趣的东西。那我这边会跟大家讲说实况组都在干嘛，然后团队开发的游戏，如果要找实况组宣传的话，有什么东西要需要注意的？今天大概主要是在讲这个。好，那首先我现在还在做自我介绍，然后大家好，我叫水狼，然后我是现任同时口袋的团长。同时口袋就是那个你可能不知道这个团队的名称，但是你可能知道安啾，就是那个安啾叫啊仓鼠的那玩意儿，然后可能知道鱼竿，对他们两个也是红石团的，就是团员，对。这样子，那我当初是就是做 Minecraft 地图跟 Minecraft 实况并行起家的实况组这样子。那我在 YouTube 的资历大概是5年，我是从这个 Minecraft 差不多刚开始出来一点点的时候就开始实况，一直到现在。然后目前有14万的订阅数，那主要是以 Minecraft 跟解谜还有 RPG 的实况为主这样子。对，好，我的实况的部分就跳过，这个简介一点点。好。再来就是来问大家一个问题哦，实况组很赚钱吗？有些人觉得很赚钱哦，有些人觉得，我只要玩游戏给别人看，我就可以赚到钱啊，对不对？很赚钱。那问题是真的很赚钱吗？对不对？这个我要跟大家讲一下，实况组的收入到底来自于什么呢？第一个就是 YouTube 的广告收益。大家看 YouTube 的影片是不是都会有下面那个广告横条啊，或者是全屏的那种广告，你要等个30秒才能够跳过的那种，那个就是。广告 YouTube 的广告，然后内部影片的上传者可以借由这些广告来获得收益。点阅率就是观看次数是一个收益，然后如果有点击广告的话，又会再额外算一次，这样子费用是不一样的，跟地区还有这个广告的内容都有关系。对，好，那这是 YouTube 广告收益，再来是 Twitch 的订阅月费。现在已经不只是 Twitch 了，Twitch 之后还有像什么 Live House 啊，其他的实况平台，那他们都有一个制度，就是订阅制。什么叫订阅制呢？就是实况组，你可以订阅某一个实况台，比如说你粉丝就订阅这个实况台，那每个月付多少？可能是比如说$1.99，类似这样子，就是很小的费用。那订阅的话，你有一些特权，比如说你可以在这个聊天室使用这个实况组专用的表情，或者是说这个实况组开台的时候，你就会收到讯息等等的。那用这样子的方式，那。比如说一个订阅你可以从那边拿30台币，就大概$1，$0.99之类的。这个实况组可以自己设定这个订阅的月费的额度。好，再来就是粉丝赞助，这就是赞助，对，没什么好讲，就是送东西或送钱，然后有一些甚至还会有一些赞助企划，比如说有多少人赞助我，那我就这个会跟大家，我会开一个 LINE 群跟大家聊天啊，跟这些有赞助我的人聊天等等，就是一些跟赞助粉丝的互动，跟订阅有一点像这样。那再来代言费或者是我们称之为业配的东西，这个就是你有一定的名气之后呢，软硬体的厂商会来找你，比如说游戏商会来找你，比如说显示卡、啊、电脑的这些电脑设备、周边设备、键盘的、花束的这些制造商会来找你，然后会希望你帮他们代言产品，可能是开箱，可能是影片。那这个除了这个东西，开箱影片这些东西会这个提供给你，比如
比如说 一套键盘滑鼠组之类的之外，还会有代言费。那这个代言费就看每个实况组自己开价不一定，实况界的这个价位没有一定，它非常非常混乱。对，这个大家通常都不知道别人的底价是什么。这样，好，然后再来周边商品，有些人会制作一些这个，比如他的专业的或是团队的回馈，然后卖给粉丝，这样做周边商品的这个收益。好，那我现在要问一个问题哦，假设今天要算，我们只算 YouTube 广告收益，我们其他都不算。你们觉得一个月要多少观看次数才够你活下去？假设一个月要花3万，3万元的话，就是30K。你们觉得要多少？你们可以猜猜看，我10秒公布答案。对，一个月要多少点击次数呢？好，我来公布答案哦。这个是我目前在台湾的我自己的平均，就是大概要40次观看才能赚取1块钱台币，也就是说你需要120万次观看次数，你才能够赚到一个月的生活费。对，当然你如果省吃俭用的话，10000元是可以过活啊。但就是说，这个钱是要这样赚，就是你要120万次，你才能要3万元，1/40。那我们可以算一下哦，比如说现在很红的，我们随便选一个好，蔡阿嘎。蔡阿嘎他这个平均一部影片，他可能一个礼拜出个1到2部影片，然后这个每部影片的平均大概是少说的大概40-50万啦，那多一点特定的主题可以到100万或者是200-300万等等的，但平均就是可能40-50万这样子，或是比较有名的实况组大概是这个数字左右。那假设以40万来讲的话，40万次观看就是可以拿到10000元而已哦。所以其实不好赚哦，除非你是非常非常红的实况主，你才有办法在台湾的实况界活下去。那国外的话，因为他们人口基数本来就多，比如说假设算中国那边，中国腾讯或者是优酷那边的实况也是很赚啊，因为他们人很多。或者是欧美市场，像 PewDiePie 还是那个随随便便就1-2千万观看的话，那你可能可以用这种方式过活，而且还可以赚到不少钱。但是那是非常顶端的实况主，大部分的实况主每个月就是几千块补贴，就这样。可是你大部分的时间都要花在剪影片上面什么的，所以实况是它是看天分跟机缘，就是你要刚好有某个运气，你要搭到那班车，或者是你有某个主题你就红了，这样。大概是这样子，你需要这么多的观看次数你才可以生活。那我们来讲一下 YouTube 的平台，我们其他平台不讲，因为它通常不是主要收入来源，我们讲 YouTube 的平台就好。首先有一些观念哦，跟大家更新一下。第一个就是订阅数不会等于点击数，就像我有14万的订阅，那也不代表我每一部影片都有14万的点击。我自己算起来大概是1/100啊，就是我14万大概每部影片的保底大概就是1400点击而已。对，当然这跟你的订阅者里面有多少活跃数，或者是你的影片内容有关系。那这个订阅系统是干什么的？那个订阅其实主要就是你在浏览你的 YouTube 首页的时候，你会看到你有订阅的 YouTube 频道的影片，就这样而已哦。所以说如果你今天订阅了100个频道，那么某一个频道被放大的几率啊，就是1/1而已。对，当然它有一些自己的演算法，比如说你喜欢游戏，那游戏就会放在最上面那一排，类似这样子。但是总体来说，有会被很多其他的影片稀释掉。对，那所以订阅数绝对不会等于点击数，所以你订阅很高，充其量就是订阅很高，对，没有任何意义。你如果也有那种订阅很低，但是点击数很高，比如说那个最近很红那个 PPAP 啊，那个日本大叔唱的那个东西，他的点击数很高啊，1100万。可是订阅数少得可怜，就是他有某一部影片爆红，那当然如果他有办法借着这个东西去经营他的频道或怎么样的话，他有办法保留这个人气，然后把这些有看点击的人转换成订阅人数的话，有机会让订阅人数上升。那大家就讲，所以订阅数跟点击数没有绝对的关系。对，再来广告插入数是什么东西呢？YouTube 的广告是这样子，你一部影片里面插了多少支广告，就有相对应的，就是这个玩家不是观众可能会不小心碰到广告，因为我刚刚讲说点击广告算是那个收入之一嘛，
观看次数算一个，然后广告的点击数也算一个。所以你插入越多广告，你就越有可能收到广告费用。所以你常常看到 YouTube 上面的盗版影片，那种很长一两个小时的影片，它里面就会每五分钟插一个广告，然后烦死你的那种。对，如果你没有装那种广告屏蔽的插件的话，就是你就会一直看到广告跳出来，很烦。好，那接下来讲一下，盗取影片究竟能不能赚钱呢？这个跟这个 YouTube 的法律策略我会讲。那其实我们现在有很多影片翻译员嘛，比如说浩瑟龙，比如说那个 BC Lowy。他们翻译影片到底算不算是合法呢？这个很难讲。首先第一件事情，当然你要取得原创作者的同意，因为他们不仅仅只是加字幕。 YouTube 有一个加字幕功能，是你可以提供你的字幕给某些其他语言的频道，然后他可以采用你的字幕，然后让他的影片有中文字幕或什么语言的字幕，你不需要把他的影片下载之后重新上传。所以说如果未经他同意你下载之后重新上传再加字幕的话，那个就是盗取，它就是已经是非法的范围。但是智慧财产权这种东西，就是你如果不告他就是不侵权，就是原创作者一定要提出申诉才行。所以 YouTube 这边的法律策略就是，如果我侦测到你的影片里面有用人家的影片内容或者是版权内容，例如说音效、音乐，然后画面、图片这些东西，那么我就会把你这个影片的盈利功能关掉，然后把你这些影片之后的所有的盈利都转移给这些原本这些智慧财产权的拥有者。比如说你今天你用了一个宫崎骏的90让的某一首这个天空之城的主题曲好了，那你用了之后呢，你的 YouTube 如果这个影片被 YouTube 系统侦测到，那他就会把所有这部影片的广告盈利全部都转给这个90让的版权，我不知道他的版权公司是什么，但是会转给他。对，那 YouTube 的系统是智慧，就是它自动侦测，它是靠音频音谱去比对，然后靠画面去比对。所以很多像最近这几年日本动画不是常会被盗版到 YouTube 平台上面吗？那当然因为日本动画商他们主要赚是赚周边，所以他们不会告这个东西。但是 YouTube 盗版上去之后，他为了避免他想要拿收益，他为了避免被侦测到，他就会把画面缩的小小的，缩在中间或是角落，然后把整个这个动画的音频往上提高啊，一两度啊那种的，这样子 YouTube 的智慧系统就侦测不到，这是一个灰色地带这样子。对，那总之 YouTube 的法律策略就是，它不允许任何已经在它的平台上面申请智慧财产权的东西非法出现，对，它就会去侦测，然后把你们全部都盈利全部都关掉。但是呢，你单纯只是用别人的东西的话，不构成这个办法，就是他只会把你盈利关掉，但是你的频道权利还是在，这个不用担心，这样子。对，那 YouTube 的做法是这样。好，再来最后讲一个东西叫做 network。什么是 network 呢？在 YouTube 上面实况的人，或者是上传 YouTube 影片的人，我们称为 YouTuber， 对不对？这些 YouTuber 呢，他们自己成立了一些工会，就是跟 YouTube 沟通，然后就是有点像职业工会这样的东西。那 Freedom 就是其中一个，是阿神他们所在的这个 network 组织。那这些组织呢，有一些好处，有一些坏处。你加入组织的话，好处就是你的影片之后不用再透过 YouTuber 的系统审核，也就是说你的影片上架会变快，释出会变快，而且不需要经过检查，你就是直接开盈利。就是说这个 network 组织呢，它有义务要去督导每一个成员一定要合法遵守智慧财产权等等的东西。对，等于是 YouTube 减少了这个系统的负担，他把这个权力下放给 Network， 让他们去监督他们的成员。但这个东西也有缺点，它的缺点就是你的每一部影片的抽成，就是你的广告这个收益需要给 Network 抽成，他会拿走一部分的盈利费用这样子。对，就等于是你有赚，比如说我忘记是多少，好像抽20%还是30%吧。那每一家 network 不太一样，也有很那个很无耻 network 给你抽90%之类的，有时候会被骗啊这样。那 network 的也有一些好处，比如说他就可以跟 network 里面的大咖就是请教，比如说你如果加入 freedom 的话，你就有机会可能跟阿神请教说啊，他为什么你可以学到一些小 paper 啊，经营频道的一些秘诀这样子。对，好，那如果你是真正有名的大咖的话，你也不一定要加 network， 对，你也不用真正去加入这些团体，你自己可能就有很高的点阅数跟观看人数，还有粉丝这样子。对，
好，那这是 YouTuber 平台的部分。那这个是我自己的频道的，它我们 YouTuber 会有后面有一个后台，然后你就可以看到说，你这个月的观看时间、观看次数啊，然后你有预估收益，那个预估收益是美金。那我现在已经没有在经营频道，所以现在就是费用的部分非常低，就是可能够我每个月多买一款游戏，大概是这样子。对，好，那接下来我们进入跟游戏设计跟这个开发有关的主题，就是。我们宣传游戏一定要找实况主吗？这个问题，这个我要回答是不一定。实况主有它的好处，也一定有它的坏处。对，第一个就是很贵，不过这些负面我们等一下来讲。我们先讲它的优势哦。首先就是你找实况主合作，让他宣传你的游戏，有立即性的回报，就是你的他的粉丝会立刻看到你的游戏。所以说，如果你需要一个爆发性的，一个从零开始，没有人认识你。你要从零出发，然后让粉丝们、让玩家知道你游戏的话，实况组合作是一个管道。还有像募资也其实是一个宣传管道。总之就是，它可以有一个爆发性的宣传，然后还有一个我称之为实况联动效应的东西，就是，实况大咖们玩的游戏，小咖通常会跟着玩。比如说，大家就会发现最近某一款游戏很红，然后大家都在实况这款游戏。有一些游戏并不是因为它真的是最好玩。不是因为他那个时期真的是最好玩的游戏，而是因为某一些大咖玩过了，那游戏实况小咖就会跟着玩，然后就会有联动效应，就会发现那一阵子几乎很多实况主都在玩同一款，对，所以还有一个连锁效应，可以做一个很棒的宣传。如果你请的够大咖的话，对，好，再来就是你有机会把这个实况主跟他有合作的话，把他做进游戏里面，比如说像之前《地城战记》就有这个跟我还有跟厨爹还有跟那个。独弹合作，就是我们是游戏里面的角色这样子，他们玩家可以真正获得，然后可以使用这样子。对，那如果你的游戏是有这个机会的话，你可以把实况组融入游戏里面，然后做进一步的宣传等等的东西，就是有这个好处。那缺点，第一个缺点我刚刚讲过了，非常有些东西非常贵，有些实况组的费用非常贵。对，我自己的价码是。这个不一定啦，5000到10000之类的，对。但我几乎不接业配，然后我们团队里也有一部五万的，然后这个像之前不是有说什么统神跟华硕打官司吗？这个华硕尾款不肯付之类的，统神的一次代言费好像30几万吧，就是说实况组的费用差距非常非常非常大，而且几乎都是这个。行内是不知道的，我们互相不会知道其他实况组的价吧？对，除非是像我们红石是自己团队里面，就是可能会有一些这个交流才会知道，不然的话，我们通常都不知道其他实况组的价码，对，游戏公司也不知道实况组的价码，这些都是看他们开心可以开的就开这样，对。那如果你选错人合作的话，也会有反效果，比如说，你的游戏是一款益智型的，是要动脑的游戏，然后你请了一个。只会玩 FPS， 就是这个第一人称射击游戏的人来实况，那铁定就不会是一个好效果，因为他不喜欢或是不擅长这些解谜游戏，他玩起来效果一定很差。所以这个要慎选实况主，不然可能会有反效果。然后再来就是没有成效保证，你没有办法保证实况主帮你实况之后会有多少广告效益，对你也没办法叫他说啊，我一定保证说一定会有多少下载量，没有办法，这个钱砸出去就是砸出去了。这跟传统的这个电视广告或什么是不太一样，当然你也是要评估这是广告的效益，但是实况组的成效保证通常会跟你预期的落差比较大，对，大概是这样子。好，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请实况组实况游戏的目的通常都是我们要让他们的粉丝知道我们的游戏嘛，对不对？所以我们要知道他们的粉丝到底在干嘛，他们为什么要追实况组。那我自己的分法是主要有两个原因啊，粉丝会看实况主要有两个原因。第一个就是因为有爱所以追，这个跟追星的心态有点像，就是我就是喜欢这个实况主，我喜欢他的声音，我喜欢他的幽默，我喜欢他玩游戏的类型什么的，这样子我就喜欢这个实况主，所以我就追他的实况。那这个就是针对实况主本身，所以现在有很多，比如说 Facebook 上面不是有一些网红吗？网络红人，有些穿的很少的美女啊什么的。这种粉丝就是属于第一种，因为有爱所以追，就是我就是喜欢他，我没有任何理由，我没有任何的，我不管他玩什么游戏，他玩有什么游戏都没差，我是要看他，游戏不重要，这样。
那再来第二种是因为有兴趣所以追，这种的话这个粉丝通常是因为这个实况主玩的游戏类型他也会玩，或者是这些游戏类型他喜欢，比如说像我自己是剧情控，所以我就会看一些剧情游戏的实况，但是我不一定会看谁的实况，只要是实况那个游戏我会搜寻游戏名称而不是搜寻实况主名称这样子。对，那这个所以说如果是第一种类型的粉丝的话，最好是能够有很多跟玩家互动 的类型的游戏，给他们实况效果也很好。那第二种类型的话就是你要请对人，比如说你的游戏类型是解谜，那你就要找比较擅长解谜的玩家来实况等等的。对，那每一种实况组都有两种粉丝哦，就是这个不是只有单独一种的，对，一定是有两种，只是比例多寡不一样。对，好，那所以说到底要选哪一种实况组来合作呢？我这边就列了一些可以参考的点哦。首先是如果是因为爱的类型的话，如果你是免费商城制游戏，你可以选它，因为第一种类型的粉丝他很希望能够在游戏中碰到实况组，碰到他的明星本人。所以有很大量的这个社交功能的游戏或者是免费的游戏会有大量的粉丝进去然后游玩，那留存率的话就不一定，这个还要看游戏内容，但是总之呢免费商城制比较适合第一种。然后你如果注重互动啊，注重社交的功能的话，比如说公会啊或者是竞技场对战之类的，它就很适合第一种。对，然后如果你能够把这个实况组的资讯做到游戏内容更新里面的话，也很适合第一种。比如说就是你在更新过程中把实况组放进去，那有些玩家可能就会因为想要收集这个实况组的角色，收集他的时装或什么，就跑进来玩游戏，也是有可能的。那如果你想要堆下载量或是免费玩家的游戏的话，也是适合第一种这样。那如果是第二种因为兴趣的游戏的话，比较适合的游戏类型就是你的玩法很独特，倾向很明显，比如说你是 DOTA 游戏，那你当然找喜欢 DOTA 的玩家来实况啊，那他实况的效果一定比较好，因为他的玩家一定都是有在玩 DOTA 的或者是看过 DOTA 的。当然有一部分可能是因为第一种类型去追他，但是如果这个实况组只专精于某一种类型的游戏的话，他的粉丝通常也是这种游戏的潜在玩家。所以呢你请这些玩家请这些实况组来实况就会有很好的宣传效果。对，所以就是某一个特殊倾向的类型的游戏。然后再来就是游戏的生命周期如果比较长的话，也比较适合这个第二种类型的实况，就沙盒啦、经营类型这种不是超短线的，比较长期的作品比较适合。对，然后单机买断制比较适合第二种，因为单机买断制你不会再更新了，除非第一种类型有一个特例，是第一种类型的实况组他自己开伺服器，或者是他进这个就像 Minecraft， 假设他今天有一天不再更新了，但是这个实况组他自己开伺服器，那就有可能因为想要跟这个实况组玩去买游戏。对，但是这很少，所以基本上单机买断制游戏不再更新的游戏比较适合第二种类型 的粉丝。对，好，那接下来讲一下实况平台的差异哦。实况平台就实况这件事情其实比较广义啦，有些人觉得实况一定要 live， 就是一定要直播，但我觉得实况其实上传影片也算一种实况，我们现在实况组其实通称两种都算实况这样子。好，那这两种东西其实差异蛮大的哦。首先实况直播就是像 Twitch 或者是 YouTube 现在有支援 live 直播，实况组跟观众的互动会很多，那问题在于说这个实况组如果粉丝不够多的话，他需要事先预告说啊，我几点钟要玩游戏，有兴趣的人才会来看。不然他临时开台，除非他是就是每固定的职业实况组，每个星期几他一定会开的话，才有可能。不然的话，这个宣传的效果是有限。再来就是，如果你是直播的话，实况完了之后，观众会再来找影片来看的次数非常少，基本上不会。就算现在有些这个直播类型的实况组，他会把直播的影片放到 YouTube 上面，那看的人还是一样相对比较少。对，那如果是上传影片的类型的话，那这个与观众的互动就比较少，因为他不会是即时的嘛，你不会回应观众的东西，你可能是在下面留言打一打，那观众之间会互相讨论，因为有留言板。然后再来就是影片的存在时间会比较长，比如说 YouTube 你把影片丢上去，你过了两三年甚至过了五六年，你还是搜寻得到那个游戏那个实况
的记录会存在在那边，然后它也比较容易被搜寻引擎找到。有一些 Twitch 的直播类型的影片，你直播完你的 Google 是找不到的，对， Google 找不到，大概是这样子。好，所以呢，这个两种类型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其实对应了前面两种粉丝的类型。实况直播的类型就是比较适合那种因为爱所以追的粉丝，所以实况直播的实况主也比较适合那种免费商城制啊，跟玩家互动的游戏这样子。那相比之下，上传影片的类型就比较适合第二种，比较适合有品牌的、有情境的、有特殊的取向、特殊的这个风格的游戏，比较适合第二种类型。这样，这个是我目前对于这个实况界还有实况的东西一些看法。然后这边提供一个小 paper， 如果你是买断制游戏的话，你不一定要请实况主，你只要送游戏给对的实况主就行了。对，因为呢，如果他是属于特殊取向，他喜欢这种类型或风格的游戏的话，他只要有游戏他就会玩。为什么呢？因为我要专精某一个领域的游戏其实是很累的，因为我每次都要找新游戏。比如说假设我今天我喜欢这个 DOTA 类型的游戏，那我一定是会找新的 DOTA 游戏来玩嘛。那问题是每次要找游戏很累啊，而且还要买游戏还需要钱，有些是要需要付费的。那这个时候如果有游戏公司送我游戏序号，或是送我游戏的什么什么账号的话，那我或许就会实况他这款游戏。因为我的目的如果不是为了赚钱，不是为了业配，只是因为我想要玩这种类型的游戏的话，那有游戏就玩啊。因为要找游戏其实是蛮累的一件事情，说实在大概是这样子。比如说之前那个库斯特就有送那个拉比利比那款很像那个 platform 游戏给囧星人，然后送给他囧星人就实况，然后实况起来效果其实还不错。对，所以就是如果你有这个是特殊类型的或是风格的游戏的话，你觉得你要送，你送对实况组的话他就会玩，然后就会有他的宣传效果在。对，好，那原则上大概是这样子，就是我实况就是玩实况到目前为止的一些经验谈，就是 Q&A 时间啦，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问的？我现在有点担心他的录影会失败。我看一下，有人问问题，我刚刚没看到。我看一下哦 ，Sorry， 实况组会先演练一下产品吗？如果说他是尽责的实况组，会。比如说他今天要开箱，他今天要试用某一种产品或试玩某一款游戏，敬业的实况组就会先玩一次，先演练一次。所以说我这个也是我讲过，就是跟实况组合作的缺点，就是你没办法保证品质，因为你不知道这个实况组的评价，你不知道他这个怎么说，你不知道他会怎么宣传你的产品。对，你当然可以要求他，但是通常这个实况组都有他自己的套路，所以要慎选。就如果你要跟人家合作，要请人来宣传的话，一定要看过他以前的实况作品啊，看知道他的风格跟你的产品到底搭不搭这样子。那要我说我自己的观众哪一种类型比较多，我觉得第二种比较多。对，我自己觉得啦。有可能不是，因为看我的人通常是想要看 Minecraft 比较多。对，我 Minecraft 的观众比较多，所以我每次玩 Minecraft 游戏的时候观看次数都是比较高的，所以有很明显的这个游戏类型的取向。这样，那有没有其他问题？还有其他任何问题吗？我有说过游戏吗？没有，老实说没有。因为我就是怎么讲，有人曾经找我合作过，但那个是业配，就是说直接寄给我游戏的话没有。对，没有没有，从来没有过，大概是这样子。除此之外还有什么问题吗？对啊，这个方案便宜很多啊，你就不用付业配费嘛，你就直接我就寄一款游戏给你，反正游戏没有成本啊，就算他是潜在玩家，你也就是损失一款游戏的收入而已，对吧？寄游戏给我吗？可以啊，寄给我就玩，但是我不确定我现在有没有空，我最近比较忙。
然后其实我这边还有一个东西忘记讲，就是游戏的平台有差，比如说手机游戏啦、PC 游戏啦，或者是大型主机游戏是有差的。这跟实况主类型还有游戏内容是有差，因为 PC 是最容易上手的，大部分实况主都可以实况 PC，但是手机或者是大型机台就不一定。对，现在手游比较夯，但是手机游戏其实要实况，我自己试的结果是不太容易啊。不管是安卓5.0好像有支援，但是像 iOS 系统就比较麻烦一点，实况品质的问题，就它的即时的这个更新等等的，就是你设备要够好，然后有一些设定要有点门槛有点高这样子。手游的宣传方式吗？哦，那个我来讲一下好了。首先要看是什么类型的手游。手游有几个特点嘛，第一个就是它非常轻便，它是掌上游戏嘛，所以它跟 PC 比起来它很轻便。所以说，手游的玩家通常很多时候他是从手机上面得知这个讯息的，他不一定是从电脑上面得知。有些人看 YouTube 的实况或者看 Twitch 实况也是用手机来看，因为有些人电脑可能不在身边啊，或者是说他手机可能买比较好，电脑桌机没有投资，这是有可能的。所以手游的话，宣传有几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是你的手机页面，就是你手机版本的官网啊，或者什么宣传页面一定要弄好，一定要很符合手机。然后再来就是说，手游的宣传，你要找实况组的话，你一定要找这个。应该说看了有些类型啊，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两种嘛，就是你的游戏如果是注重社交的，你可以找喜欢 live 直播，然后是属于比较因为爱类型所以追的那种实况主。对，那如果是单机买断制，老实说啦，手机的单机买断制，游戏比较不好卖。现在手机游戏大概都是第一种比较多，对吧？单机买断制的数量很少。比如说这个 Demo 啊、Cytus 这个雷亚这个是特例，我们就不管了。那如果说是一些之前我们台湾独立制作团队的作品，也是有些跌得很惨，因为单机真的你的宣传点很低啦，因为你没有跟能够跟实况组，或者是不一定实况组，就是你没有那个动机。比如说像我举个例好了，之前不是有那个 Roll Turtle 吗？那款还不错，就是转乌龟的那个单机游戏，但是我觉得它游戏品质很高，可是它放错时代。它如果是愤怒鸟那个时代的话，一定会取得很大的成功。可是它是这个时期点，那它也有请实况组实况，可是因为这款游戏就是单机，然后它跟玩家的粉丝的互动很少，所以它的宣传效果就会很低。对，然后更别说它不是免费制。所以说，针对如果是免费商城的话，就是我们现在有一套，对，很贵，有点惨。我真的觉得那套不错，但是真的是放错时间，或者说他们没有一个很好的管道这样子，对啊。那总之就是，我觉得挑实况组很重要。然后手游的宣传就是你要，你的宣传各方面都要支援手机这件事情。然后对手游的宣传，其实电视还蛮有效的。怎么讲？因为就算你平常没有在逛巴哈姆特，就算你平常没有在逛游戏论坛，你看到广告，你看到电视广告，你还是可以直接把手机拿起来载东西，对吧？所以手游的宣传，如果你有预算开到电视广告上的话，效果其实是不错当然还是一样啊，就一句老话，就是看游戏类型啊。你每个东西都是个案，所以很难说手游要怎么宣传，要看单一作品这样子。哦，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吗？如果没有的话，就到这边喽。OK，好。
好，那我把这边我先停那个萤幕分享，等我一下哦，停止工作。谢谢，是啦。那我就停止录制喽。好好 ，OK。好，那今天就谢谢大家的参与。那如果有今天对水蓝还有什么要提问的，就把资料 po 到我们的社团上面去，这样子。